马上就换一个地方去喝这瓶价值30万的酒。在喝酒之前，我怕一会儿忘事啊，给大家介绍一下为什么它会有这么多好酒啊。我们一会儿是3英战吕布，还有5英战吕布，5英战吕布，5款90年代的浓香型酒。今天是浓香之夜。对，浓香之夜。在喝之前介绍一下这个兄弟啊，我一会儿怕忘词了。他目前是为什么有这么多好酒老酒，还有很多啊，就是冰山一角一角的一点点。没，一会儿带我们参观一下啊。他目前是国内做这个白酒老酒的最大的一个之一吧，我们就说之一吧。还有歌德是吧？对，虽然歌德也就那样吧。有歌德。然后包括茅台是国内是最大的，还有一个价格指数，所有的茅台酒的历年的各种酒的这个每天的价格变动，它这里每天发布是吧？对，行情价啊，我艾特在我的这个视频里面，大家可以关注一下。要是喝老酒的，找他准没错。目前国内最大的，在各自媒体是做的最大的目前。对，还可以吧？带我们参观一下吧。因为最近我跟这个兄弟有一个很牛逼的项目啊，我马上老杨我人生的第2次创业一个大项目回旋镖局。对，我特别认可，因为我们现在就是这样，我们好多老大哥这个酒不要的就给我们嘛，我们继续再卖嘛。或者以前藏着的酒，现在不要的就拿出来卖。这边是鉴定的是吧？对，也是国内第一个引进第三方鉴定的。对，因为我们现在以前的话，就是很多人都是又是当裁判员，又是当运动员嘛。所以说我们就引进了一个中鉴，在这个地方，我们现在也是国内第一个引进，自己配鉴定公司的就我们一家啊。然后1年的鉴定费说花几百万，200万不到，现在实话实说，200万不到。对，就在这里鉴定，在这里鉴定完了以后贴标，每个酒都贴标。这是毛子啊，毛子，这个是零几年的毛子吗？啊，0几年。对，你看这里都是老酒，全是老酒。各种各样。对，你看这个地方全是古井贡啊，你看这个地方郎酒啊、古井贡啊、董酒啊，像这个红董现在很火啊。这是哪一年的？93年之前的。93年之前，哎呦，可以。这里面都有那种就珍稀的那个药材啊，这些都是老酒，董酒。这04年的，太多了。那这多少个品种啊？老酒品种太多了，茅台一个品种就1600多种。这不是展厅吗？这是鉴定区是吧？没有展厅，我们地方没有展厅，有仓库吧？对，仓库在那边。这边是仓库啊？这边仓库，一个小仓库，仓库有几个仓库。然后有一些基本上都是名酒嘛，郎酒。对，就老酒是老酒，但是都是名酒啊，你想都是郎酒啊、喜酒啊、泸州老窖啊，8大名酒。这90年代的，这个中酒协的90年代的酒，这里面全是。有几个仓库啊？我们现在有3、4个仓库吧，这下面还有一个仓库，楼上还有，这边也有一个小仓库，每天就发货，每天就是发货，搬运工，搬来搬去。楼上还有啊？楼上还有一点楼上是一个直播间，你这里直播啊？对，我们也做点小直播嘛，直播卖老酒。对，一场直播也上百万啊，全是卖老酒。最近在歌德在那个抖音直播，在视频号直播这些都是茅台嘛，你看这些都是茅台，一些老酒。可以的。你看喜欢喝点啥？杨哥喜欢喝点啥？你看小郎酒，喜欢喝点啥？都是老的，都是老的。今天是浓香之夜嘛？浓香之夜。下次回苏州再来个酱香之夜。酱香之夜。对，这些都是酱酒的。其实我最近1年1、2年啊，一直在关注一个领域一个行业，我觉得可能是下一个就是我们这个行业收藏文玩艺术品的一个最大的风口，就是回流回旋二手。我研究了美国、北美、欧洲、日本，其实一个民族、一个地区、一个国家，经过几十年高度发展以后，它会有催生一个行业是特别牛的行业，就是二手回流回旋。对，所以我最近在密集的考察做二手行业的回流回旋行业的这些头部啊，这个兄弟就是做二手老酒的头部，特别认可马上观点，跟我做合伙人了，是我们的合伙人，老酒板块的合伙人。没问题。回旋镖局，我注册了一个商标，回旋镖局，未来一定能成为中国文玩收藏艺术品的这个领域的回血回流的这个人生的第2次创业，可能下半辈子这件事情我会 all in。对，听杨哥说的热血澎湃，我觉得相当认可。改天有机会给他好好讲讲什么是回旋镖局。关注我，老杨带你走遍全球看世界。